我觉得大家都有他的想法，网友他们想要提出他们想法，我们都可以接受，因为每个人每个人自己的想法。那我们就是记录我们。大部分人还是很理性的，啊、但是我不能接受的是那少数不理性的人攻击，比如说我的家人，或者是讲一些就是非常威胁的话。哎、欸，这是自费，没问题啊。对啊，我是自费 啊，我们全程自费，全程自费、啊。之前的事会不会觉得很无辜被？对，超无辜，因为我们其实真的是去年底就开始安排的家族旅游。对啦，对，但因为我们的频道一直以来就是记录我们两个夫妻去到处旅游，因为我们想要我们在老的时候，我们有很多旅游的一些画面，所以一直以来都是这样子。然后我们也去了非常多国家，对，那刚好这次去了成都就被刚好，我觉得因为是刚好波特王对他提了这个东西，那时间点刚好遇到，所以就被波及到了。但我觉得没关系，就是我觉得大家都有他的想法，然后网友他们想要提出他们想法，我们都可以接受，因为每个人每个人自己的想法。但对我们来说，我们就是记录我们自己的，记录我们自己的生活。你不能接受什么？不是，我不能接受，因为其实大部分人还是很理性的，啊、但是我不能接受的是那少数的理性的不理性的人攻击，比如说我的家人，或者是讲一些就是非常威胁的话。因为毕竟还是很多是误传嘛，或是听来的、啊，可是就直接会有一些文字去攻击到家人的、嗯，我觉得就是会有点不舍啦。想要提高我怎么办？因为可能人身攻击太严重。我觉得其实也没必要啦，因为我个人其实是一个蛮和平主义者，我觉得真的就是我也不会上去跟人家比战啊，因为我觉得其实越讲越多只是伤害彼此的感情，我觉得他们也会来看我们，会有这个想法，因为他们看我们看我们的表演，所以他如果有想法就让他去发泄，但我如果跟他一起去做这样的事情的话，其实就是让双方都不开心，那没关系，让他发泄完了，我还是做我自己本分娱乐界演艺人员该做的事情，那他如果愿意再继续来看我们的表演，那我也很开心，但我自己是不喜欢去做比战这件事情，或是在网络上发表一些就是个人太多想法的一些事情这样子。有因为这件事影响到后续的工作还是什么？没有哎、欸，对，我们就后续还是持续都没有任何影响，因为毕竟他真的没有什么太大的。对我来讲，我跟老婆讲说，这不是太大的事情啊，因为就是被波及嘛，是别人讲的这件事情，不是我们真的做了坏事，然后被大家拿出来骂。对，我们还是做我们正常该做的事情啊，对，所以不大会影响。然后工作上也是完完全全就维持继续这样子。